就在今年的八月，因为一次冲突，他们离了婚。8月18号，我们在民政局已经办证了。可是离婚后不久，王女士就反悔了。不想这么结束，其实我俩之间并非是没有爱的那一种。20多年的情感婚姻，从之前的一穷二白共同奋斗，到如今的资产雄厚，不是说放下就能放下的。然而王女士发现，前夫李先生似乎没有了回头的想法。9月中的时候，他就无缘无故不回来。我觉得实在是没意思，如果是继续这样下去，我后半辈子我觉得我更可怜了。面对着前妻的哭诉挽留，为何李先生不为所动，甚至用可怜一词来形容自己复婚后的生活？曾经在他们的婚姻中究竟发生了什么？就在我们很是疑惑的时候，王女士却说，真正委屈的人其实是他。他就觉得他很委屈，事实上我比你更委屈，我心里面有一万万个想离婚。既然想离婚，王女士今天为何又苦苦挽留？一个又一个的疑问摆在了我们的面前。而当我们深入了解具体矛盾时，从他们口中蹦出的话语更是一句比一句让我们惊诧。我嫁给他就算是一件物品。每次说到这里，你怎么没被吓死？你怎么没被鬼抓走？你怎么没死？他就躲在我脑袋上。我是指着他，我说你这个孬种。他就说你怎么这么贱呢？你为什么这么贱呢？你是个贱人。是什么让本应恩爱的夫妻会如此口不择言，互相伤害？这段婚姻是否还有挽回的希望？让我们一起进入今天的金牌调解，婚擂。有问题来调解，来调解没问题。欢迎收看江西卫视金牌调解，本栏目由豪氏首席特约播出。豪氏只用真材实料做好面包，每日坚果，每日营养，一瓶搞定。金牌调解指定健康饮品君瑶6种坚果。本节目由虫草菌粉金水宝特别支持，肾虚肺虚身体虚，虚了试试金水宝。大家好，我是张婷，欢迎本场调解员胡建云，欢迎胡老师，欢迎观察团各位成员，欢迎大家，欢迎双方当事人王女士和李先生。首先了解两位当事人各自有什么诉求。8月18号，我们在民政局已经办证了，离婚了。对，双方之间分开有一段时间了，但是经过这一段时间冷静的考虑，然后就是希望通过调解能有一个真正的结果吧，就是分道扬镳也好，再一次和好也好，我都希望能够把彼此心里面的心结都打开。所以离婚并没有给你们带来一个真正的结果。对。李先生是什么诉求？要看他的态度吧，我都能接受。无所谓的态度呢，还是我想争取的态度？我争取没用啊，20几年来我都一直在争取，实在是感觉太累了，真的是太累了。20几年来我都过得很累。我觉得我们就是沟通起来特别的累。累是王女士和李先生对这段婚姻共同的感受，累到精疲力尽，累到苦苦挣扎。而要说起他们之间的问题，王女士觉得也许从一开始就是个错。因为我在认识他之前，他是有2个小孩，刚开始不知道，后来他自己说的，我就没有心理准备去接受2个孩子。直到和李先生确定关系，王女士才知道前夫原来曾经有过婚史，并且还有2个孩子。对于前夫最开始的刻意隐瞒，王女士在当时很难接受，于是她选择了离开，而李先生一路追到了她老家。那就跪在我妈面前，就表决心，感动到了。出于对李先生的深厚情感，王女士最终接受了这样一段关系，之后和李先生结了婚，生育了一儿一女。可是不久后，王女士发现和这个男人在一起的生活让她感到无比窒息。